终于走到黑沙滩了，这是澳门著名的度假胜地啊！哇，这个沙滩面积还是挺大的啊，很多人在水里面玩呢。它这个沙子全都是黑色的，你看一看啊，我抓起来，哇，真的好黑呀，漆黑如墨。为什么它是黑色的？怎么形成的？是因为海里面有矿石呢，被这个冲上来了。而且被水冲过的沙滩会更黑一点，大家对比一下这两边，是不是这边更黑呀？很神奇啊！世界上那么多的沙滩，为数不多的这是黑沙滩啊！你说这人进去游泳，会不会身上都变成黑的呀？但这个季节游泳的人少啊，因为有点冷。黑沙滩的后面是一座山，山顶有观景平台。爬到这个山上去看一看啊！来都来了，上去看一下吧。这里是登山入口。看看地图，这个山叫叠石塘山，它海拔170.6米，这就是路环最高峰了啊，也是整个澳门最高的地方。我从这里往上走。哇，一路上都是这种森林很茂盛的啊，都是台阶路。170米的高度，应该不怎么难爬，没有人。叠石塘山眺望台，这里，哇哦，看前面的视野一下就开阔了，这就是黑沙滩啊，这一大片都是。这下面有一个小村庄，海边的别墅啊，哇，这个景色 beautiful 不 beautiful？ 哈了少不哈了少？哎呀，不爬到高山上，怎么能看到这种美景呢？看这个悬崖边有一块巨石，看着摇摇欲坠的样子啊，但其实它还挺稳固的。这个叫做风洞石，风刮大一点，它就会摇摇欲坠的感觉。你看下面接触点，哇，这也许什么时候指不定就会滚下去了。下面就是悬崖，就这个村庄和海滩边。这里有一个牌子，大家快看，这里写着路环叠石塘山最高点，海拔170.6米。哇，这里就是澳门最高点了啊！澳门最高峰的山顶，一览众山小。又是一个地理标志的地方啊，就算是很多澳门人都没来过这里呢。太棒了，在这山顶看看风景。这里有个大球，这是电视信号塔吧？环视一圈，看看在这个山顶能看到什么风景。这里是妈祖的雕像啊，然后这里有个妈祖文化村，然后看远处有一条直线，那个是澳门机场的跑道。澳门机场是完全在海里面天海造陆造出来的啊。然后这里呢是永利皇宫，澳门酒店的天花板啊。旁边这个是美高梅，像集装箱摞起来一样。伦敦人酒店，这是他那个大笨钟，哈哈哈哈！以前我来过这里啊，看起来还挺熟的。然后这边的风景被树挡住了，然后我们转到这里来，看啊，这里有条河，河的对岸就是珠海。这边就是澳门，严格来说那不是河，那个是海洋啊，它这边是个岛嘛。好，现在我到妈祖的那个雕像那里看一看。到妈祖娘娘的雕像下面了，海边的人他们都信奉妈祖，保佑平安的。这广场上制高点看风景不错的。哇，从这里可以看到刚才被树挡住的那些地方啊。看那边是珠海，这边是澳门荡仔。大家看这一片平地，这都是天海造陆填出来的啊。以前荡仔和路环它是分开的，这里有海给挡住了，后来把它给填海造陆啊。填好以后又盖了这么多的楼啊。那边能看到很多飞机啊，飞机场。这个妈祖的雕像
它居然是河北省的一个公司雕刻出来的，曲阳县，厉害的啊！这个地方，从山顶走下来了，又走到黑沙水库这里了，在这儿坐车，去酒店啊，网上订了一个酒店，坐15路或者21A， 在这儿等着吧。没有零钱，又拿10块钱，伸进去啊！哎呀，来车了。全都是盘山路啊！今天真的走了好多路，天都黑了，我先吃个饭再回酒店啊。今天我就住路环这边，这里有个路环码头面馆，挺有名的网红餐厅，进去吃个饭吧。看看他家的菜单，有面类、饭类。还有煲汤、甜品，这边是茶类、饮品，大家看看价格贵不贵？我要了一个鸡扒包，还有一个面啊，鸡扒包32。哇，这是汉堡包嘛，里面夹的鸡肉啊，直接拿起来吃。鸡肉刚烤出来的，特别烫。后面这几桌人也是说的普通话，他们也应该是来澳门旅游的。现在内地来澳门旅游的人挺多呀。他这边面分量比较少，搭配一个鸡扒包就 OK 了，吃饱了。吃完饭回酒店的路上又路过这个教堂了，哇塞，这晚上还有灯光秀呢。还蛮好看的吧，光影变幻啊！我订的房间到了，就是前面这个啊，路环1号酒店。这村子里头啊，都是粉刷成各个颜色的，我这个是白色和黄色的啊。这里面是画家，好像是卖画的。好多画呢，这走廊两边全是画。1楼是画展啊，然后楼上是住宿的。这里有电梯。去我房间里带大家看一下啊。我住在这边，刷卡、插卡，看就是这么个房间，小小的啊，也就有个7、8个平方吧。卫生间这里还挺干净的啊，装修的还挺好，挺干净卫生的。虽然说有点小啊，但是干净就可以嘛。这里有个小窗户。哇，这是街景，前面亮灯的这里就是刚才的教堂，离得好近啊！看这边的房子都是2层这种小楼啊，很安静。关上门吧，这是澳门的小渔村啊，这种感觉。这个房间297啊，一晚上，还可以吧？跟市区相比啊，就算是很便宜了。哇，市区的房价都500、600呢。这个地方在路环嘛，稍微有点偏，所以挺便宜的啊，还不错。然后它这边也有这个转换器，不用自己带了，这个还是考虑的挺周全嘛。